觉得作为奥运会来说，确实是最后一舞，我觉得这个结果确实也是完美的。跟东京奥运会不同的一点，确实东京奥运会可能因为当时有疫情的原因，现场没有观众，更重要的是运动员可能跟自己的较量，甚至是跟对手的这种较量。但这次比赛也感受到其实欧洲人对于现场这种氛围造的还是非常好，包括昨天我们在跟法国队比赛的时候，也能感受到他们对于主场球队甚至或者一些欧洲球员的一些支持。其实这种氛围运动员还是非常享受，但其实也是两面性，当你打好的时候也会有很多人去为你欢呼为你加油，而且我们现场有很多的中国球迷来到现场也为我们加油，这种氛围我相信双方为双方运动员发挥出更好的水平，我觉得一定会起到了积极的作用。